前杖师休息一下。从玄奘寺开始要继续往下了，加油加油，下坡不用等我。天十七 K， 哦，基本上呢是非常快乐的下坡。现在是8.8 K， 在这个法家湾有一个实体厕所，如果需要朋友可以进去稍微调整一下再出来。过去又非常的陡，大家心理准备，我们跟着镜头感受一下。28.5 K， 好了。最后要进终点了，加油加油！恭喜完成。